欢迎回到冰箱的秘密，美味的团圆饭已经准备好了。你看，有蒸鱼代表年年有余。嗯，那开动吧。哎，等一下，还少一样哦。噔噔 ，Poka， 丰盛的团圆饭和 Poka 绿茶是绝配。它不止低糖，还含有天然抗氧化剂，滋味清新又健康。而且啊，我家的冰箱总是装满了 Poka。我呢最喜欢喝菊花茶，所以你要确保它用最好的材料泡制，保持原味，就像 Asian Story， 既好喝又到地。新年吃大餐一定要喝 Poka 和 Asian Story， 祝大家万事都如意，来啦！